我们好多都是喜欢你好多年的歌迷了。当年你们一夜之间解散，我们好多人心里都特别难过。哎，你们就当圆我们一个遗憾好不好？哎，唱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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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知道这个乐队几年前欠了你们一场演出，我们今天就把这个梦圆回来好不好？好。那今天就顺心难却了，谢谢你们，谢谢那些喜欢了我们乐队十年以上的朋友们。我今天想唱一首歌，这首歌是一个在我生命中对我来说非常重要的人给我写的。这十年来我一直都不敢再唱这首歌，因为只要旋律一响起，就会有无数的回忆一下子就涌了出来。但今天我想把这首歌献给他。最早是我邀请他来乐队的，当时我们还特别年轻，没有想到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林泽还是把我们的乐队坚持到了现在。这首歌是一个在我生命中对我来说非常重要的人给我写的。